台北公司要决定新的董事长人选，原本方写是吴音玲要接，不过昨暗却向公告要甲另外一席法人董事的代表换作是张聪龙。今仔日早起，台北董事会嘛决议要推选总经理张聪龙来出任新的董事长，那吴音玲是继续做台北的董事代表。 原本话团吴音玲可能接任台北董事长，引起讨论。不过台北市是召开董事会，最后推选总经理张聪龙出任董事长。行政院中部联合服务中心副执行长吴音玲，由原担任法人董事代表前，虽然无接任台北，同款引起在野质疑。选择吴音玲女士来担任台北董事具备上述哪些能力？那我们希望说，借重她这个对台湾农业，特别是在 当时他在推动北农的一个员工的一个福利制度改革，他可以提供很多的建言。顶礼拜五，台北公告农业部指派吴音玲担任法人董事代表前，佮换掉任期还未到的当做李顺营，嘛引起质疑声音。也不过拜一暗，台北佮公告农业部换另外一席法人董事代表是张聪龙，佮随成效，上尾董事会决议由张聪龙接任台北。 另外，立委也关注中选会包括李进勇等任命委员，初三任期届满，行政院煞无将新名单送到立法院审查，目前只剩4位委员，恐惊予中选会停止运作。我再一次跟大院抱歉哈，因为我们考量比较多，那现在我们先向各方 来征询适当的社会公正人士，或是法律专业人士，能够进入到这个中选会里面来。院长，您的意思是说，这个月你会把名单送到立法院来吗？是。 中选会代理主委吴永辉表示，除了需要经过委员会决议的业务之外，其他业务会伫代理期间照常处理。也毋过也讲，因为委员人数短期真歹补齐，这个月无法度召开委员会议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